世界萬行台攏佇咱台灣新眼界，觀眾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主持人吳平真。觀眾，你敢知影年底選舉可能還閣有3個公投？交通罰款愛專用，鞭刑罰令一改來個透。今仔日咱一一來討論3案的必要，互大家會當了解自身的權益變較巧。首先介紹現場的來賓，頭一位，中國國民黨新北市立委葉元之，大家好。那麼第二位，政治工作者周延，主持人好，大家好。那麼第三位是國政基金會副研究員李正修，主持人、各位觀眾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那麼第四位是職業律師廖國雄，主持人大家好。繼續咱來看，立法院投票通過了3個公投的提案。其中一個是鞭刑公投，有幾多個人權團體來聯合發表了聲明，表示反對，因批評這個公投違憲，嘛違反着國際人權義務甲醫療倫理，嘛無嚇阻着犯罪的後果。監察院的人權會嘛發表聲明來強調，鞭刑違反着國際人權標準，中選會。這邊是按算8月20日來開委員會討論。立法院會10日通過3項公投提案，其中鞭刑執法提案52票對51票，1票之差通過。不過真濟人權團體聯合聲明，強調明確反對，佮提出台灣為2009年通過兩項約施行法，那將鞭刑達至法制，直接違反公民甲政治權利國際公約，在國內法律效力，會甲台灣承擔的國際人權義務正面衝突。回到憲法的這個基本的原理原則，其實我們就可以推導出來，我們的憲法的確保障了人民的身體權以及人性的尊嚴。那這樣子的刑法的執行過程，的確會非常嚴重的折損這個人的這個身體健康以及人性的這個尊嚴。人權團體強調，國民黨票明違反國家14公約禁止的刑法，以增加破壞了目前鞭刑較少可靠的犯罪協助實證，也點出國際人權法原則，禁止將人移交到可能遭受酷刑的所在。那法令通過鞭刑，會增加引渡甲跨境司法合作障礙。監察院人權會也聲明表示，充分理解重大犯罪對被害人家己家屬造成身體傷害，甲社會對強化犯罪防治。保障人民生命、身體甲財產安全的期待，不過強調，司法鞭刑無符合人身尊嚴保障甲禁止酷刑的國際人權標準。犯罪防治應該在符合而且符合人權標準的刑事政策，司法鞭刑不是有效的解放。透過公投可以進行社會的對話，還有包括政策方向的制定，這本來就是公投投票制度最核心的意義。民意也可以透過公投來反映重大犯罪惡行以及社會治安的期待。透過公聽會，可以透過座談會，而不是只有交給公投來決定，因為人民的意志或者是相關的決定，是不是真的能夠符合法律所設定的框架跟界限，本來就是一個專業與民意的對話。3項公投，中選會按算第2日討論是不是成案，若經中選會審議通過，會甲11月28到下批大選合併舉行。照公投法2項條件，用最近一擺總統選舉人總共1954萬8531人做基準推算，同意票愛488萬7133票，而且比無同意票較濟才算通過。記者綜合報道。我唔知影即個觀眾朋友有投過公投無？那麼真濟人哦，看到人票遮濟，來想講好啦，凊彩了，餐豆乾切五角甲斷落去，啊無食呢，就是連領都袂領。但是公投的種種呢，其實是咱人民的權益哦，包括着講，咱要有一種講法，就是民主的防衛，就是講立法院做無夠的代志，咱人民家己來發動公投。那麼還佫有一種講法，就是講，這是社會溝通的一種方式啊，大家來充分討論啊，是毋是一定要安尼？哦，但是這小等呢，咱第2趴會來講。首先，我要先請咱執政黨，咱這個國民黨吼，葉委員吼，你來看，恁這3個案，恁黨內的看法有充分討論無？還是
有充分討論了，對着這個外界這種看法，說啊違反人權啊，還是講這個實際上執政黨有提出講要修法來提高這個變作50%來用，啊，咱國民黨的看法是什麼？我們黨是有提2個啦，哈，那當然有支持民眾黨的交通罰款，然後我們提的是鞭刑打詐，還有那個廢除非法駕駛這2項。好，鞭刑打詐是這樣啦，因為台灣畢竟沒有實施過鞭刑，那這是一個，我講這個是需要高度社會共識的一個做法，所以希望能夠透過公投的方式啊，來凝聚，就是來試探大家的民意，由民意來決定要不要做這件事情。那我們會有這個想法，當然是因為我們現在社會對於詐騙深惡痛絕啊，大家都知道說這個高額的詐騙，真的有時候都讓人家家破人亡。可是實際上政府雖然成立了打詐辦公室，編了一堆預算，但是好像打詐成效一直很有限，每天被詐騙的人金額還是不斷的上升。那是不是可以參考就是其他國家的做法，用鞭刑的方式來嚇阻這種詐騙的行為？委員，你的意思是說，鞭刑對着這個犯罪有嚇阻的效果？一定有啊，因為其他國家，因為像我們這個提案的委員洪孟凱啊，他們去新加坡也考察過，那也有去了解到相關的做法嘛。而且另外在那個比如說性侵犯的犯罪啊，凌虐童的這個，每次只要發生虐童的事情，大家都看得都非常的心痛，所以希望能夠用這種方式來嚇阻嘛，那也讓這個加害人得到一定的懲罰。那其實我們都認為說，我們現在的刑法很偏向加害人啊。譬如說，有一些廢死團體，每天都在講說應該要廢死啊，不應該要有死刑啊，死刑。你就直接修法就好啊。我們修法第一個哈，現在我們立法權都被行政院閹割了哈。我們通過什麼法律啊？只要卓榮泰不喜歡，就直接不附屬。好像最近又不附屬2個，好，一個是那個兒童未來賬戶，然後他的說法是說什麼？我們侵害行政權，說行政權可以做的立法權就不需要做。對，然後第2個是，沒啦，我覺得第一個哈，立法院現在行政院根本沒有在理，台灣現在已經不算是民主國家了啦，因為民主國家應該是依法行政，現在行政院是變成立法院上級機關。你用錢的你就該修啊，這邊用錢的你就該修。他也跟你不附屬啊，然後所以現在第2個就是說，因為鞭刑，我認為因為它是一個以前沒有做過的。好，那我們透過投票嘛，公民投票。其實以前民進黨執政的時候，民進黨在野的時候，一直很強調公投。他們以前有一個民進黨的一個前輩吧，叫蔡同榮，他就一直在推蔡公投，他就認為公投是人民直接民主的最高展現。但是民進黨執政以後，就各種理由認為說，公投不應該要公投啊，這個題目不好啦，那個又怎麼樣啦？這個就很怕人民做公投，我就覺得很奇怪。你做了哈鞭刑這個事情做下去，投票嘛。如果說那些人權團體他們可以說服大部分的公民去支持他們的立場，也很好啊。本來就是經過公民社會的討論嘛。這2個你充分表達，我問你，你這是民眾黨提這個交通罰金的這個代誌？我覺得第一個一樣哈，他們的做法，基本上我是支持，因為我自己也是很討厭科技執法。譬如說，我就覺得區間測速應該要廢掉啊。區間測速上這個到一個地方，然後規定你一定要平均速度多少，然後大家都一直看儀表板，就是生怕說不小心超速，這樣就比較安全嘛，對不對？這個我在立法院也經常在討論這個東西，所以我覺得罰單你用在交通建設，你從工程、教育各方面去讓我們交通更好，這個我支持啊。那我覺得一樣好，透過公投的方式讓民眾來展現嘛。你們大家認為說是不是應該要有這樣的做法？我也是支持社會可以透過這種方式來充分溝通。好，來委員你充分表達，我請就言吼，你來講看賣。因為實際上在立法的過程當中，立法委員其實會當來主動來修法。是。那麼包括譬如講，頭早業務員講，這個區間限速這唔好。咱會當來修法講，你這區間限速給刪除掉嗎？會使嗎？會使啊，當然嘛會使。哦，當然嘛會使。立法委員會使做的代志實在是足濟啦吼。啊，那確實講吼，你無解這個科技執法吼。我今擺來講吼，這科技執法吼，唔是剛剛講這個像頭拄仔葉委員講的區間測速爾吼。今擺有足濟款的這個科技執法，比如講。我佇這個高速公路
哦，我要掠有啥物人無綁迄個安全帶的，這嘛是一種的科技執法哦。吼，啊，佫講迄邊啊吼，這路邊啊，若是有畫這個紅線的哦，啊你啊佫這個公車的這個停靠的所在吼，你若凊彩停車，吼，啊這頂懸有一個這個 camera，甲抓落去，這嘛是科技執法。嘿，啊，我頭拄講這攏是為着咱道路的安全，咱用路的安全，所以你唔通講這個科技的這個執法吼，剛剛這個區間測速爾，唔是安尼爾啦，這個不是這麼狹隘的代志啊，吼，啊，這物件吼，都會使佇咧立法院內底討論啊，吼，你像講吼，阮咧審這個預算的時陣，吼，那假使講咱這個立法委員，伊若是有提案。伊會使說明啊，伊講啊，你今仔日對這條預算，你有啥物意見？哦，啊你是安怎要甲伊提掉？哦，這攏是會使做的代志啊。哦，啊，講較白，啊，即馬佇立法院內底，啊，立法院院長國民黨的啊，哦，啊，國民黨加這個民眾黨加起來是這個多數啊，對無？啥物款的案伊袂使排，啥物款的案伊袂使通過，對無？所以你若是講這個代志，你要用這個公投。啊，你頭仔講，你行政院攏無愛復述啊？行政院無復述是安尼啦，吼，因嘛是會看講啊，這條是毋是這個民眾伊接受的，伊的這個看法，吼，普遍來講，伊的看法是安怎嘛，對無？啊，你親像頭拄咱咧講這個變形啊，這個公投，大家攏唔知影吼，伊這個提案這個理由內底有寫一條最重要的，講伊國民黨要提這個公投，唔是講這個公投過的，咱這個國家就有變形，唔是哦，伊是講這個公投是安怎？我要來用，這是後面的這個立法規劃，吼，啊加法制作業提供依據，吼，唔是講用這個公投來創制這個。新的這個刑罰規範，這意思是啥物？這意思是講，就算講這個公投，這個變形，這個公投過啊。過啊。這國無變形哦。哦，你也是要轉來這個地方，伊講修法哦。所以這是一個大型的，吼，我講較白，這大型的這個民調嘛，吼。啊，這一案要開差不多5億，吼，有這個民調要開5億嗎？這不是浪費時間，佮浪費這個納稅，這個咱民眾的這個納稅錢嘛，對不？所以我感覺這實在是無合理啦。你若是講，你會使佇咧這個立法院內底講好清楚的，你是安怎？要過來殺這個公投，對不？我是歹勢講啊，這就是為着你年底的選舉的時陣較好動員嘛。我是歹勢安尼講啦，吼。啊，不過我即馬哦，嘛無要講，我是要反對這個公投，這個題目還是講。但是這你對選舉這個變形這項代志，可能是對拿北的這個民眾來講，啊，甲那個民眾嘛有的贊成，有的無支，有的無贊成吧？是啊。啊，所以這個動員，應該效果是普遍片吧，差不多兩邊攏有吧？兩邊攏有啊，對啊。啊，但是阮佫轉來講，吼，啊，你若是你真正要動員，你要開國家5億，要來動員，啊，這講個法律，對無？你立法院就會使解決的代志，你立法院就會使講好清楚的代志，你是安怎要開這個條？這是我的問題啊，係啊，我是係啊。這3個愛開14億啦，3個愛開14億啊，14億，係啊，安尼有得的唔得？我是感覺講吼，咱先跳出來這個3個題目，咱看吼，公投其實是啥物？公投其實是個讓外國人根據這個政治學理來講吼，公投就叫做直接民主啦，直接民主。啊，為什麼又愛有公投？大家攏知影，世界上常用公投來做制定法律的啦，而且制定政策的都一個國家，大家攏知影，瑞士上濟。啊，為什麼愛呢？因為有當時咱拄着的
法案，還是講你想要通過的什麼這個政策吼，有當下這個你的民意的支持度，你無法度踮咧這個法案內面完全的這個呈現出來。所以，比如講你若透過這個公投去試探，即馬這個時陣，大家對這個議案的看法是安怎？所以，當來這這個立法委員才法度根據這民意、上新的民意，再來制定這個法律。像頭尾大家講吼，變形確實啦，因為即馬變形吼，確實對足儕人來講，會存疑。對這個對人家講，這個敢正正有法度去，就講定來講亂適用重點嘛，定來講哪呢講啊，其實咧。啊，這樣的這種變形，第一個，正正敢有法度去阻擋詐騙，還是虐童，對不？因為你即馬你講的是根據這個較，你感覺講即馬社會人吼，即馬大多數的人感覺對足儕這詐騙案啦、虐童案啦，吼什麼還有複合形態的加重詐欺罪等等，深惡痛絕，所以你感覺講用鞭刑來嚇阻。啊，問題反對的人一定會講，問題就是講，即馬你即馬抓到詐欺的案件裡面，常常去用抓到是啥？車手呢？車手，唔是幕後迄個這個詐欺團體啊！啊，比如講你敢會講對車手鞭刑，對不？所以反對的人會安尼講，啊，支持的人一定講，這一定對人來講，大家就驚。哦，你講新加坡人講，新加坡因為安尼，所以即馬新加坡的犯罪率有降低嘛，詐騙的這個案件嘛降低嘛，所以講嘛有達到嚇阻效果。所以我就感覺講哦，國民黨提出這個議案吼，其實的一個問題就是講吼，因為你若講單由立法院113位立委來決定。要用這個全新的，大家攏進前咱中華民國進前攏無這個刑法來做吼，因可能感覺講這個壓力太大。你講的這條是以前攏新的議題啦，吼。對啊。啊，但是這廢除、廢加園這項代志，這都唔是新的議題咧。這是不是唔是啊？啊，問題你若政府唔愛做要安怎？哈。啊，慢慢來做，我慢慢討。馬總統也講啊，講要不排除要來重啟啊。是啊，啊不排除問題就是講吼，伊當初咱已經通過。啊，因為公投就算講愛叫你廢除，啊你嘛無強制性啊。無按過你愛。你若要強制性，你立法院來立法就好啊。因為廢核家園吼，迄當初國民黨提出的公投過以後吼，其實是為這個民進黨政府。解套呢？因為迄當陣，你大家其實攏知影啊，因為大家攏知影講。所以老師，你的意思是講，這條是要替賴總統來解套？唔是進前的意思解套啊，所以到尾咱即馬導這個是什麼意思？因為就是講我要確定講，叫伊落來擱做，講哦，你看民意調查是安尼。落來較早，落來較緊，因為咱即馬你大家講嘛，因為咱大家講嘛，因為即馬台灣。老師，我想無呢啊。這立法委員即擺攏多數啊，啊你就講，你就愛重啟起來，啊創啥兩黨之內就當來重啟啊。啊，問題重啟，你若講萬一啦，你若講拄到一個總統，一個執政黨，我唔是講民進黨，你若講這個在野黨想要安尼做，啊問題你執政黨慢慢拖，無法度嘛，所以你若透過這個公投，用上新的民意來支持。大家人通過講，一定要緊做的時陣，你政府就感覺有壓力嘛。所以我講公投一個目的，就是講用愈新啊愈懸的民意，互政府知影講，互執政黨知影講，這是大家上支持的這個方向，你要緊做。但是前提是大家愛對這三個議題充分討論，因為即擺剩3個月嘅。當然愛討論，這確實對啦。啊，這三個你感覺一般的民眾？無啦，我是感覺講吼，這有陣就講你這個第一個中選會可能要加安排規劃這個公聽會辯論嘛，互大家緊
譬如講，你每個月辦一場、兩場，互大家知影，慢慢來講，知影這什麼道理咧講啥。啊，這是必要的過程啦。對啦，一定來啊。按照我來請教廖律師吼。是。這三個案，你認為，因為這8月2日中選會要開會，對，是。你感覺這個主文安尼寫起來有合法、有合憲，啊，而且有正當性，會去由中選會接受嗎？我先對上一個前提來講，好無？嗨，咱講公投啦，其實公投分做真儕款的。公投上少吼，上起碼分做3款。啊，3款公投吼提出的方式甲效果攏無共款咯。大家會使看這張。吼，公投有3款，第一款叫做法律的複決，第二款叫做立法原則的創制，第三款叫做重大政策的創制也是複決。吼。頭一個法律的複決甲立法原則的創制攏是針對法律，吼，所以伊其實有規定講，伊敢若會使由人民來提出，因為什麼？什麼叫做法律的複決？法律複決就是講，立法院做的我不愛，對，伊通過一個法律我不愛，人民不愛，所以人民發動一個公投講哦，這個地步講我就是不愛這個法律，個法律的複決，所以這無可能由立法院來發動嘛，對無？一定是人民提出來。第二款叫立法原則的創制，就是講。即馬立法院可能平淡哦，無做即個人民愛的法律，所以由人民來做提案，提案提出來了後，哦，若講即個公投通過了後咧，立法院要創啥物？立法院要立法對，所以說立法原則的創制吼，嘛袂使由立法院來提出。上尾一項是重大政策的創制，也是複決，就是講伊甲頭前無共款哦，伊是一個政策，伊毋是針對。已經有的法律還是已經無的法律，伊是一個政策，吼，所以敢若立法院會當提出的，敢若重大政策的創制還是複決，這款公投爾啦，吼。OK， 那什麼叫做重大政策？這是頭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就是講，伊要有一些前提啊，譬如講你要提出一個重大政策的複決。伊個前提就是講，你已經有這個重大的政策存在嘛，對無？咱以這個第三案來講啦，恢復恢復家園，即個上大個問題就是講，即馬敢要有這個政策存在？即馬敢要有這個政策的存在？無啊！賴總統就任了後，伊當時有宣誓講，阮愛閣繼續推動恢復家園。無，毋若無，去年的11月，經濟部提出的評估報告嘛是講，應該是核三廠哦，若是經過專家的評估了後，未來會嘛有保留伊會當重新啟用的空間。所以講，即擺的政府就是無即個恢復家園的重大的政策。這個前提了，這個前提以下。啊！你敢有法度去做一個以法律去推動一個重大政策的複決？無可能嘛！所以伊完全是無法度去符合的要件。伊講表決進程啊，主文的內容修改做，你是否支持政府使用核電進行經濟，以廢除恢復家園的能源政策？對啊，這就是他拄仔講的問題啊！你要廢除一個政策。啊，前提是迄個政策即擺也存在，啊，迄個政策即擺就無存在啊，所以總即個問題是空的啊，伊無法度，即擺根本就無即個政策，你要安怎去廢除即個恢復家園的政策？所以伊就是無法度符合這個法律的要件嘛。所以說第三案根本都無法度去。所以律師，你認為第三案可能無成立？我認為無成立啦。我認為不是干那認為無成立，我是認為中選會不應該會成立吧，因為你。無合這法律的要件嘛？好，那麼這個變形咧，變形伊嘛毋是啊，變形甲這個交通罰金要安怎用？伊就是立法的問題啊，伊就是第二款啊，立法原則的創制也是複決爾嘛。啊，立法原則的創制個複決，他都要甲觀眾朋友解說過後，這兩款公投敢袂使由立法院來提出？袂使的嘛？為什麼？原因就是因為立法委員的工作是啥物？就是愛立法啦。你家己會使做的物件，你家己會使做的代誌，你即擺講我袂做，我要推動這公投，人民來替我決定，你薪水要付互我無？
問題就是安尼嘛。哦，所以那照這個原則來看，其實第一案、第二案、第三案攏可能無成立無。那是依法律來講是無成立啦。安尼我請教咱葉委員呢，他昨下廖律師咧講，這第一，這個交通罰金也好，變形也好，這攏是立法委員本身會當立法的物件，無在原則上，在公道法裡面原則上其實是無成立。哦，你家己會當立法。啊，第三案就是非重大政策，即馬還佫咧實行的，即馬無。啊，你的看法呢？比如我舉個例子哈，譬如說非核家園，非核家園這當然是一個重大政策啊，這種會不是重大政策？因為它起碼很主席。現在民進黨就是還是非核家園嘛。我們那天在立法院討論的時候，他們反對的理由都還是在去扯說什麼核廢料放你家嘛，什麼說還是在反對核電嘛。所以當然這個透過民意讓大家展現說，大家要不要來採用核電，給執政黨一個參考跟壓力，然後去讓他推動這個政策。而且這個他的理由書裡面就講得很清楚嘛，就是包括就是希望能夠在核四原來的廠區新建大型的機組或 SMR， 搭配核能產氫、海水淡化、碳捕捉、封存等等。這個當然這種會不是政策嘞，所以我不太聽得懂那個律師在說什麼啦哈。我想請廖律師來補充一下。我唔是，我頭拄仔完全無講廢除非核家園唔是政策哦，我無安尼講哦，是你聽唔到哦。我是講伊唔是今麥的政策，伊唔是今麥現存的政策。對，政策創制啊。去年11月27號，經濟部已經核定這台電的核電核電廠的現況的評估報告，已經講要啟動自主安全檢查，提攜再運轉計劃。啊，過一年，今年3月，賴總統伊公開的講法是講啥物？講佇咧核安無虞、核廢有解、社會共識這3個原則下，核能啦，應該會使申請再運轉的計劃。所以講根本無所謂的非核家園的這個政策嘛，唔是講非核家園唔是重大政策，唔是，我是講今麥政府都無這個政策，你不應該配合這個政策。他們現在講法是說，這個要社會共識，要核廢有解，然後什麼核廢有解，然後什麼社會共識，好。那這個到底什麼叫做社會共識啊？社會共識不是剛好就用透過公投來凝聚社會共識嗎？不然他表面上跟你講說他要採用核電，實際上他到時候就跟你講說我們沒有社會共識啊。所以民進黨現在他要不要用核電，其實這個就是他一個話術。你主文來改啊，沒有賴總統講愛有社會共識。今天，所以我來導一個。不是啊，這處也要改講哈。今天他講的都是什麼？要什麼社會共識？要核廢有解，安全無虞嘛？你安全無虞，當然這是必要的嘛？核廢有解，社會共識。所以他到底要怎麼他有沒有要做核電還不知道哦。這可能只是一個話術哦，告訴民眾說，哎呀，我知道大家擔心缺電，我也知道這個大家對於火力發電有疑慮，然後我也知道國際希望我做核電，但我不想做啊，因為這是我們的神主牌啊。對不對？所以呢，就講一個社會共識這麼籠統的東西，但民眾現在想要很具體的。他講的這個講法的意思是講，你不如主文下哦，我要求民進黨、執政黨把新主牌啊推掉。朱姐，我們現在主文這樣寫一樣啊。如果我們這公投有過，因為他主文是說你是否支持政府使用核電振興經濟嘛。那如果大部分人都是支持政府使用核電振興經濟，社會就有共識啦，對不對？然後而且我們在理由書也有提到剛剛的具體的做法嘛，所以當然是一個很具體的政策，可以讓政府來採用。但是我可能要下開以為，好啦，還有貢獻，而且這樣就夠了啦。廢料，因為伊到時陣通過了，伊嘛是跟你講，你廢料無改啊，你就應該說。就算講廢料無改，你嘛是愛做核能，安尼唔才有通好強制性嘛。我覺得這樣就可以了。安尼就使嗎？就願你安怎看？我感覺這條吼，伊本來是寫講，你是否同意這個政府廢除非核家園能源政策，以確保國民健康？
安尼寫嘛吼。啊，標卦進前個概為就是講啊，你是否支持政府使用核電振興經濟，廢除非核家園能源政策？哦，首先吼，我是講吼一條，伊標卦前該做安尼哦，實在是不倫不離的，哦，不倫不類的，哦，是安怎講的？你核電是一個發電的這個技術嘛，吼，是一個能源的這個種類嘛，吼，這是基本基礎的設施，哦，你是要安怎來振興經濟？你要怎麼振興經濟啊？嘿，你的振興經濟是有你的政策對不？而且你有你的這個策略嘛對不？好，你這是發電的這個能源的這種一款一種的能源，你是要安怎這振興經濟嘛？所以講你這條寫呢，我感覺足儕人會看無啦。無就係啊，你嘛佇地方因工作，如果你若要教因的藝術改，你應該愛，你感覺你建議因來改做啥物？哇，實在上吼，我今晚會使講啦吼，你若是要真正要廢除這個非核家園吼，其實地方就會使做的啦。我是安怎要講？其實今麥有兩部法律內底就有寫非核家園啊，一個是氣候變遷因應法，啊一個是環境基本法。啊，環境基本法是安怎寫？環境基本法內面有寫咧。環境基本法內底有寫啊，伊講政府應該定這個計劃，吼，愛逐步落實這個非核家園的這個政策。好，委員，恁這愛去，恁若是真正要反對，愛真正有膽，國民黨若是真正好膽，你就提案把這條廢掉。2018年的時候，以核養綠公投，就標的就是廢止非核家園法律，電業法第95條。氣候變遷過了之後，它還是非核家園。啊，氣候變遷因應法在在某項，他們都找得到文字的漏洞。啊，我覺得是要民意的展現。這東西你歡迎通過法律啦，這東西你歡迎會使改的法律啦。啊，所以講我就講，你國民黨若甲民眾黨，你若真正講，我真正哦就是台灣。為即馬開始都要用核電，哦，你袂使甲我講非核家園，你就提案，這兩條該收掉，該廢掉。伊講電業法內面也有一條，攏有啦。其實即馬的法律內底足儕有非核家園政策。他們用關鍵字來個提出來，我補充一個啦。其實吼，2018年吼，迄當時有一個以核養綠的公投，對無？是。以核養綠的公投的主文是啥物？伊就是要廢除電業法95條第1項嘛，伊就是要廢除這條嘛，啊，迄條通過了後有廢除無？廢除啊，所以講，迄個是啥物？迄個是叫做法律的複決，對無？我要甲有的法律甲廢除，啊，通過了後安怎？過一年，哦，經濟部失效啊嘛。該主文該改，所以今麥就是無這款法律，嘛無這款政策。啊，伊講要去廢除非核家園的政策，問題就是無。譬如講，舉一個例嘛，譬如講，我要葉委員講，我你廢除苦毒助理的政策，啊，你就是無這款政策，你要來廢除，就是這個問題嘛。來，我予李老師小講，我再來請委員來回答吼。是啊，確實啦，因為這個主文的題目吼，確實今麥你講藍綠，還是講廢核的，加愛反核的，啊加支持的，其實大家攏在要陷入這個字眼，這個爭議當中啦。因為即馬非核家園，確實像阮進前咧講的嘛，迄擺公投過了以後，確實踮咧電業法裡面把非核家園拿掉。啊，問題就是講，你若政府不就是講不甩這個公投的結果。你提掉就提掉，我都不愛做嘞。無，伊個強制性，你法律愛修改就愛修改。你修改，你修改掉，啊，問題你修改了，啊，問題你不愛去做啊。你法律修改了，我。所以老師認為，也是愛公道，較有這個正當性，愛強迫。對啊。這就啊，無就寫較明白，講你袂使擱再用這個。你就愛90%，比如講40%，都愛核電安怎幾年之內創啥，啊，其實這修法就好啊。我是想無呢。無啦，因為這我都講馬上修法，因為這修法吼，無啊，你修法你講，好你我都定講哦，我核電要佔偌濟，因為你愛根據咱
台灣無法度承受的電廠、核電廠到底應該起偌濟間嘛？咱講起來，因為咱台灣小，咱無法度講到處建核電廠。無啊，這會當算，比如講5年之間增加偌濟，這應該是會當算。這確實會算，這其實就慢慢應該去討論啦。好，所以即馬這個公投的題目哦，其實公投的用意就是講要凝聚大家對於恢復核電為基載電力。所以老師認為還夠必要。對。就算講這個主文寫甲無啥清楚。啊，當然，這個根據法律來講啦，中選會若感覺講無啥清楚的時陣，伊嘛應該要求國民黨去改，限期去把它修正。迄嘛是。啊，你還有機會啊。迄嘛是的啦。就當然看中選會決定啦。委員，你按怎看？我講2018哈。2018那個時候主文標的是要廢除電業法95條第1項嘛。好，電業法95條第1項是什麼呢？是說核能發電設備應該於中華民國114年以前全部停止運轉。好，其實那個時候公投的目的就是不希望核能在114年以前全部運轉。結果投票結果過了嘛，對不對？過了嘛。啊，理論上來講，按照大家公投的原意，就是希望電業法，希望核電可以在114年之後可以繼續運轉嘛。結果嘞，結果公投過了，我們的核3、核2還是在114年以前停權運轉了。所以那個時候以核養綠公投的目的，其實主要目的是希望核電繼續用，但是因為它的標的是在電業法第95條第1項，所以政府不理你，它還是一樣非核家園啊。那所以我覺得今天這個公投的原意是什麼？公投原意就是我們希望政府可以用核電嘛。其實這個是大家想要透過公投去展現這個民意。對啊，你的直接按你下哦，就是啊，我文字寫得很清楚啊。你是否支持政府使用核電振興經濟？那什麼是要振興經濟？在立法，你聽我講哈。振興經濟是為什麼？因為現在我們政府不都一直說 AI 嗎？半導體嗎？他們都是要用到非常多的電嘛。對，他明白。所以關鍵就是主持人，我是不覺得這個有不清楚了。投的人一定都知道說你到底是支持核電還是不支持核電嘛。支持核電，最後投出來讓政府知道說我們就是想要你用核電，到時候不要再用什麼社會沒共識來否定大家的意見嘛。好，我有就員來回答我是安怎迄陣時電業法收了後，啊，佫繼續互核電佫咧運轉，無甲停起來。因為迄當陣，這個核2廠甲核3廠也這個運轉的這個一條，還未過期，還未過期啊。好啊，這個過期，好，這個核電廠的這個安全、這個運轉的這個期限，這是原子能委員會去判定的。好，所以講這是一個專業的這個思考，這個專業認定。好，啊，今仔日我看你講這個核電廠，哦，你講這個114年嘛是停起來，啊，今麥已經這個台電已經是執行這個重啟的程序啊。像8月1號的時陣，咱這個台電甲這個經濟部就去這個核3廠的所在的這個恆春。就員我甲你請教吼，迄陣是甲停起來，啊無遵守公投的這個最後的結果，這敢有法律的上，還是行政上的責任？其實應該是安尼講啦吼，公投的結果，這個公投的這個結果，吼，行政單位會去看講，阮即馬若是遵守這個公投的這個結果，是不是會造成這個立即的這個危險？還是講有啥物這個執行上的困難，哦，他會去做一個最適當的一個鋪排，哦，比如講，你即馬講，你若是講，你即馬公投跟我講，哦，今仔日台灣袂使有檢查，啊，這個公投結果若是過的，剛講行政院一定要執行嘛。應該中選會連這題目都未吧？係啊，是不是？是啊。我律師來解說一下，如果若無遵守公投的這個結果，這有效，這敢有違反法令，還是法律的這個？我先對前提來講啦，其實2018年迄無叫做不遵守公投的結果，無遵守公投的結果哦。公投的主文，他拄葉委員念互大家聽，主文是要創啥？要廢除電業法95條第1項，啊廢除袂？
廢除啊，所以已經遵守結果廢除啊。啊，為什麼廢除了後，伊講後壁，核能一個關，為什麼一個關？唔是因為無遵守結果關啊，是因為核2廠、核3廠、核電廠伊法律上有這條嘛，伊有迄使用的年限嘛。年限過啊，年限定佇法律內底，法律年限的法律有廢除無？後來要接手互繼續運轉的這個法律無修改啊，無修改啊嘛，唔是當初時公投的題目啊，所以講並無所謂講無遵守公投的結果，公投的結果就是講95條第1條的廢除。寫甲真有哦。當然是安尼啊。來，李老師有意見無？那你講吼，那像律師安尼講吼，咱政府哦。正正有足濟受康受芳，我都去回避公投的題目啦。要安怎講？咱講明明就講以核養綠，其實的目的就是講維持咱核能的最基本的機載，賣互咱缺電。因為咱大家攏知影嘛，根據咱這幾年來燃煤的這個佔比已經超過，燃煤甲加天然氣已經超過。我即馬2025，我即馬看起來上新的數據哦，超過60%，啊無，歹勢超過8成。天然氣是47.7。所以老師的意思是講，當初時迄陣時，這條還未過期的時陣，執政黨應該要主動去提出延續這個核電廠的這個責任。對。而且吼，咱核2跟核3基本上咱無發生，幾乎沒有發生過重大事故。咱踮咧這個核能運轉來講哦，咱台灣是優等生啦。所以你照你講，政府愛根據遵守這個法律，繼續，吼，你講，我去檢查講，咱這核2、核3應該個應該繼續運轉。但這可能跟原能會的報告啦、台電的報告有關哦。我要請觀眾朋友小停下，我和葉委員來回答吧。就是公投是為什麼呢？公投就是要知道民意嘛，就是我們民意在2018年是不是希望我們核3在2025年之後繼續運轉嘛，所以他們選擇電業法做標的嘛，因為電業法講說2025年之前都要停止運轉，所以那個時候提出公投的人以及投票人都認為說，把那一條廢掉之後，我們的核電在2025以後就繼續用，其實目的是這樣嘛。那如果公投過的話，假設政府也要遵守這樣的民意的話，2018後來核3的執照是到2025才到期，其實有7年的時間，它其實可以在就是執照到期前，就像現在一樣提出要延役的計劃，例如說老舊分析、再運轉計劃。再運轉計劃就是看它的效益，就是說它有沒有經濟效益等等。然後老舊分析是看安全性，就是你提出來分析之後，以前原委會，現在的核安會確定 OK 安全沒問題，也有效益，那就會讓它繼續延役，所以就會在2025年之前就不會停了。如果2028那時候政府有遵守當時的民意的話，但是後來政府是找到了一個巧門吶，就是說啊，既然你只是要修電業法，好，那我就把這個拿掉。但是我把它拿掉，可是呢，我也沒有要延役啊，因為你只是要我拿掉而已，那我就拿掉。所以剛才李老師的意見講話說愛主動處理啦，哈，這我先問周燕，這個過程當中，執政黨迄陣時是什麼理由，還是有某種程度的正當性講啊？這評估報告按出來啊，而且這個廢料啊，佫無得處理，如此這般。啊，其實這一次最簡單的代志嘛，頭拄啊，這個廖律師嘛有講過嘛吼。第一，這個核電廠伊的這個執照，伊就是經過這個原子能委員會去核定的，所以講伊就是判斷講，家內底這機組的這個零組件，這個零組件，吼，伊這個壽命就是到這爾。啊，所以講，你若是講你真正要用，好，無要緊，好來。啊，即馬咱來甲即個美國，還是甲即個法國來講好，你敢有即個零組件？你還有這些零組件嗎？好，這頭一項嘛，吼。啊，第二就是拄則咱一直在討論的，啊，這個核電廠這個廢料，想要安怎處理？好，咱
進前足濟人在討論講，啊，無囥喺什麼台北啦，吼，囥喺總統府啦，啊，無囥喺什麼人兜啦，這種講笑，這種講笑話啦。實際上，咱台電真正是為了執行講，這個放射性廢料的上尾啊，這個處置的場址，伊要囥喺各位。啊，伊當陣互人點名，這個限期啊，啊，每一個人都講我無愛。啊，台灣有這個本錢講，好，我即擺要核能發電。啊，恁講哦好，你要核能發電，我要找一個所在要來囥這個廢料佇倒位，啊，你講無愛，啊，無要安怎處理，對無？無要安怎處理，所以這是實際上的問題啊，係啊。啊，這實際上問題，我是感覺執政黨還應該要充分來說明，甲立法院來溝通啦吼。等先停一下。好。上尾要一個問題要請教吼，因為這三項公投內面有這個，比如講交通這個罰金案吼，甚至違反了公投法第2條，預算租稅，啊，甲薪俸、甲人事事項不得作為公民投票之對象之規定。我要先請教廖律師，是這敢會使？哦，這吼繼續給大家看共一個這個紙棒吼。第2條第4項有規定講吼，預算不得作為公民投票的提案。啊，這個第一案吼，就是民眾黨提出的交通罰金的這個案。伊講是不是同意將所謂交通違規的罰金的收入吼，攏提做什麼用，對無？啊，收入哦，咱佇這個預算法，伊就是稅入啊。啊。稅入要安怎用，就是稅出嘛，就是講預算要安怎編嘛。譬如講，即馬預算哦，會知譬如講有足儕編法，但是伊即馬透過即個公投的題目吼，甲即個預算的用途，甲限定做，譬如講改善道路哦，交通安全環境。啊，即個時陣伊就是去限制講預算要安怎編，尤其是地方政府的預算啦，因為交通的這罰金其實攏是地方政府咧收的啦。哦，所以就是這害到地方政府呢？對啊，登去這個地步就是講，這個要別個縣市長的選舉安尼咁好，這就是因的政治的判斷，這我唔知，但是對法律來講，伊就是甲這預算有關係嘛，甲預算有關係是袂當做這公投的題目的。來，老師，李老師，你講啊，這條安尼是好啊歹啊？這吼，這個地方政府本來要提起來要做賽車，要甲我講這種。因為這吼，這可能民眾黨的立場是講乜講吼？因為即馬就是講，大家看來講，地方政府定定甲這個罰金吼，塞去別位去做，啊，問題正正去改善咱交通安全這種歪處。無啦，其實國民黨是開放這個。59票是啦，就是開放，是甲開放，就是講，比如講後邊大家攏支持，對啦，業委員嘛支持嘛，是啦，對。啊，但是這地方政府你新北市，你就要限制講，你這交落來罰金，你就要用專數愛創這，安尼對傳播安尼咁好。我覺得我個人支持啊，我支持啊。然後我覺得中常會啊，我跟你講話講，拜託這個沒有關係啊，主持賣安尼啦。不是啦，我真正好奇講，賣安尼啦。我唔是挑剔啊，我因為這對張市長，不是啊，我改講了哈，他現在是說不能，就是預算租稅薪俸人士不能作為公民投票提案嘛哈。比如說，也許就是說，哎呀，那個一定要花多少錢去買什麼東西，然後這個當然就不，這個預算數字很明確的，這個東西當然是很明確不行，或者是說總統薪水一定要給他減半，然後剩下20萬，但你這不行，專屬呢？但它是一個原則嘛，就是說你收到多少，盡量用在這邊，這是一個原則，他沒有說一定是100萬用在哪裡，也可以違反的。我覺得這有討論空間，我覺得有討論空間。那這個就是中選會他來認定嘛，因為。現在的民意確實是覺得我們政府好像
很多人，你去網絡上很多人都在講啦，就是說好像是業績壓力還是有什麼，就是我覺得有啊。那恁就直接如果委員內面，恁就提案講，哎，不然恁基金都50%收少。不是，現在我覺得今天我坐在這邊好快1個小時，我一直覺得很奇怪，大家一直在講說，不要公投啊，我們就立法就好。很多點都在講這件事情哈。不是哦。但是呢，你看我真認真的問講，這個公投啊，讓大家來判斷講，這會使還袂使啊，這有意思啊，做這個公民投票。對民意調查，李老師也當就證明哦，李老師的意見我蠻高。我覺得公投本來就是主權在民嘛，民意的展現嘛，本來就是這樣嘛。啊，今天如果民眾黨這個提案最後投出來，大部分都是贊成的，大家覺得對於那種好像惡意的檢舉或者是刻意的罰款，然後不去改善道路，不去改善什麼，造成大家可能有時候是不小心就被罰。深惡痛絕，那當然，我覺得政府就要重視這件事情啊！你把多的預算拿去用在工程的改善或者是教育上面，這本來就是主權在民的展現啊！我真的不覺得說這個公投是白投的，因為我們現在的政府就是把很多罰款都是拿去做別的事情。我某種程度贊成委員你所講的代志，但是我是認為這主文可能老師你感覺，因為這無法度來預算租稅、加薪俸、加人數。這要安怎用？無啦，應該是講啦，因為吼，我是感覺講公投法對講吼，咱這個人數啦、預算無法度投吼，伊是目的是講吼，你無法度去增加，嘛無法度去減。啊，要哪去用吼？問題咱這個公投法無講得較明啦。所以比如講，這個公投法因才會提出。當然，中選會嘛應該決定講，你安尼講，敢會侵犯行政部門行政這個預算權，可能嘛要中選會來決定啦，來認定啦。因為這法度有法度安尼照這個主文來講。恁若地要替因來修改這個主文，恁應該按怎來修改，較有這個意思。你若講既然要修改，有可能講無一定講全數，哈，可能講部分，還是講某。你那個就是說，你地方政府、地方的政府，因為即馬大家知影，這個罰金攏是地方政府咧用，啊，所以伊嘛對地方政府來講，這是真重要的這個稅入之一嘛。所以比如講，你可能若講賣講全部啦，可能足濟你就像頭咧講，可能足濟地方政府會頭痛，因為對因來講，這其實真好用。我來問法律人，如果若是要替修改，要安怎修改？我是感覺都袂使啊，跟預算有關係都是袂使啊。而且這唔那是這條的問題，唔那是預算的問題。頭拄我甲大家解釋過啊，這就是法律要安怎定的問題，法律要安怎定的問題，無法度由立法院來講，叫人民來公道。所以這不管是涉及了預算，還是講伊根本提出的機關根本就是錯誤。非常我是認為講，這根本都不該通過這個公投，這無法度改。但照葉委員頭仔因的這個訴求，就是講，你唔通一直去增加科技執法的這個設備，你應該做交通環境甲補貼大眾運輸這兩項代誌，你政府袂當一直安尼做。這其實真簡單啦，第一，頭拄我講過吼，這交通的罰款攏是地方政府佇收的，啊，你去公投個這。叫中央政府會知做啥物？第二，若是認為講無應該一味增加咧科技執法的設備，真簡單啊！佇地方政府吼，佇新北市佇倒位議會吼，若是新了這科技執法的設備的時陣，攏甲汰掉就好啊！即擺立法院國民黨真會啊，看到迄預算吼，感覺無好，攏總甲汰掉，汰掉了後，就袂增加這科技執法的設備啊，無需要公投。這上後尾一個問題，我要請教葉委員吼。咱上後尾看到2018年吼，迄陣時有幾個公投，嚯，足濟個吼。啊，投，其實咱講台北市敢若上進步吼，啊，結果台北市投了上慢。你認為這擺是台北市是安怎？是特別掉債，還是安怎？我跟你講，這一題在立法院，大家也都有質詢過游盈隆啦。哈。因為游盈隆他講說公投的數字，他覺得3個到緊繃了啦，然後但是他講說不能夠去責怪2018年的中選會，
跟地方選委會，因為他舉個例子，他說當颶風來的時候，當然一定會有一些忽然來的颶風，一定會有一些災害。但是因為現在已經隔了那麼多年，當然我覺得應該要提出一些精進的做法啦，針對